前不久，一位儿科医生发了一条儿子因为吹空调而风寒咳嗽的状态，说小孩感冒咳嗽可以喝点蜂蜜水缓解症状。很多人都知道医生一向反对把蜂蜜的功效神化，所以看到这条状态之后，有人回复：哟，医生也知道要吃蜂蜜啊。既然如此，蜂蜜和咳嗽这件事就值得好好说道了。蜂蜜可以缓解咳嗽，这是有科学依据的。目前有很多科学研究发现，蜂蜜可以用来治咳嗽。这其中最主要的是2012年在以色列做的一项对照研究。该研究显示，蜂蜜确实可以减轻儿童咳嗽的频率和程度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其他的一些研究也证明了蜂蜜确实有治疗咳嗽的效果。科学家总结归纳之后，蜂蜜止咳的原因是，蜂蜜不仅能够消炎杀菌，还能够增加唾液分泌、呼吸道粘液分泌和咽喉镇痛，从而缓解咳嗽。儿童咳嗽十分常见，最多的就是感冒本身，或者感冒之后的气道高反应性造成的。如果使用止咳药的话，有时反而会加重孩子病情，还不能避免副作用。而纯天然蜂蜜就完全不用担心这些问题，不但可以减轻孩子咳嗽的症状，没有副作用，甜甜的口感也利于孩子接受。下面是资深儿科医生推荐的止咳妙方，赶紧为宝宝学起来吧。名医推荐食方原料：白萝卜300克，生姜5克，红枣3枚，蜂蜜30克。做法：一、白萝卜洗净切段，洗净生姜、红枣。2把白萝卜、姜片、红枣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。3水烧开后转小火熬25到30分钟即可。4舀出汤水，晾凉后加入蜂蜜即可享用。可能有些妈妈会问，市面上蜂蜜的种类那么多，应该用哪种蜂蜜呢？蜂蜜用的好不好，直接影响了药方的功效。土蜂蜜是公认最好的蜂蜜，但是市面上已经很难买到了。小编今天推荐一位依旧在深山古法养蜂的良心养蜂人，她叫杨霞，一个从小生活在大山里的姑娘，为了自己的那份纯真朴实的信念与追随而是天然的味道，跟随父亲养蜂，现在大家都叫她蜜蜂侠。2006年，杨霞独自带着年仅4岁的女儿走出大山，到向往的大城市打拼，凭借着一股不服输的拼劲儿，很快就有了自己的事业。蜜蜂侠的父母祖辈常年在深山里以养土蜂为生，蜜蜂侠小的时候记得都是父母拿到集市上去卖，再后来都是被一些有身份的人买走，因为现在的市场上很少能买到这么好的土蜂蜜了，所以这些人都要提前1年就把明年的蜂蜜给订走了。在城里看到身边的人在市场上买的蜂蜜都是白糖蜜和熬制过的蜂蜜，甚至有的居然一点蜂蜜的成分都没有。更有一些不良商贩由于利益的驱使，使用各类食品添加剂进行合成，让他十分心寒。他为此而感到震惊，更引发了他的沉思，曾经儿时天然朴实的味道去哪儿了？但也正是如此，坚定了他回到深山养蜂的决心。从小就吃着家里土蜂蜜长大的杨霞，不顾身边人的反对，决定放下城里的事业，回到祖辈们世代生活的大山，和父亲一起把祖传的木桶养蜂技术和纯正的土蜂蜜推广出去，让更多人吃到真正的土蜂蜜，完成自己的这个心愿。蜜蜂侠的父母都是热心、单纯、朴实的山里人，养蜂老手，从小就说人不能不诚信不务实，更不能不善良。父母的品质从小就熏陶着杨霞。这些年，杨霞一个人带着女儿也不容易，好在如今孩子也大了，杨霞毅然决然地放弃了在干净的办公室上班的生活，坚定不移地将青春付诸深山，与蜂群作伴。这一点让通妹很是感动，蜜蜂侠的这种决心与信念感动了不少人。为了找回儿时纯真的味道，蜂蜜侠的蜜都是自家养的土蜂。另外，蜜蜂侠每天会在朋友圈更新土蜂蜜的小知识哦。为了保证品质，一律付个诚信运费后货到付款。
父母教他咱农家人讲的就是善良和诚信。山路弯弯曲曲的石子路，蓝天白云，上山还有好一段泥泞小路。勤劳的中华风在百花中驱蜜，一年四季的美景，蜜也是根据花粉的不同呈现不一样的风采，每一张随拍的都是美美的呢。这种大自然环境里的蜂蜜不纯都不行啊！按识别图中二维码添加蜜蜂侠的好友，千万不要喝蜂蜜了，因为喝了你会发现你开始嫌弃其他饮料了。蜂蜜是唯一没有添加剂的饮料，因为喝了男女老少都会上瘾，抗菌、止咳、护肝、提高免疫力、强身健体。男人喝了你会发现咽喉炎好了，老人喝了你会发现身体越来越健康了，即使熬夜火气也消除的很快，不用担心上火了，因为喝了不再失眠了。蜂蜜是帮助睡眠的良药，因为它是一种作用于全身的镇静剂。每天睡前1杯蜂蜜水，用40度左右温水冲服，就成了一杯很好的安睡安神蜂蜜茶。因为喝了你会发现雀斑没了，将2勺蜂蜜与20毫升的温水制成蜂蜜面膜，长期服用就可以消除雀斑。因为喝了你会发现皮肤越来越白嫩、细腻、富有弹性了，润肠通便，再也记不起任何化妆品品牌。蜂蜜中含有葡萄糖、果糖、多种维生素、氨基酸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养颜美容根本不用买化妆品。看完这些，大家有没有一种马上来杯蜂蜜水的冲动呢？添加蜜蜂侠的微 it025，长按复制蜜蜂侠，每天会在朋友圈更新吐蜂蜜的小知识哦。为了保证品质，一律附个诚信运费后货到付款，尝果不满意无条件退货。父母教他咱农家人讲的就是善良和诚